根据可靠情报，我的儿子王东东和这个医院的一个女护士一会儿就要在这一带进行第一次约会，我请各位给我帮忙都受受累。哪段？帮我这个当爹的暗中把把关啊！如果你看到他们俩特别的般配，今天晚上我请客，有一位算一位。如果你要看那个女孩不顺眼或者哪个地方不得劲儿，您就给我来一嗓子，我立刻就让他俩非洲的猴子不叫猴子，狒狒。我那边看看去啊。媳妇儿，我跟你说个事儿呗。我也跟你说个事儿呗。你别激动啊。你也别激动。我化验结果出来了。我化验结果也出来了。啊，那我数一二三，咱俩一起说啊。啊。一二三，我不能生。我不能生，我怀孕，我不能生，你怀啥孕呢？啊，怀那我瞅瞅，你看看，这哪写不能生了呀？就是这样，受孕几率低，那不一样。老公啊，你几率低，我都怀上了，是不是跟中彩票一样啊？这事儿你得高兴，是不是？你给姐乐一个。我保证不哭，行不？我还乐一个，我问问大夫怎么回事吧，都。哎呦，我的心呐，一天。瞅你心眼小的跟蚊子肾似的。哎呀，咋没有呢？哎，你说这俩玩意儿不能头一回见面就往小树林里钻吧？没准啊。爸爸，我看看去。哎呦我去，我这车门子，你跑什么玩意儿？你跑啊。不是，我不跑，我不怕来晚了你着急吗？没磨叽，直奔主题吧。不是，现在相亲头一会儿见面就直奔主题啊？你废什么话呀你呀，那把事办了。不是那个什么，你先听我说啊，就我这个人吧，他没有看上去这么随便。就是我认为我们俩应该先吃一顿饭，互相加深一下了解，然后再谈一场风花雪月的爱恋。你跟谁爱恋呢？你跟谁说话呢？不，你不是跟我来相亲的白衣天使李小曼吗？谁是李小曼呢？我叫夏巨虎。不是，你这是女孩应该有的名号吗？我姓夏，巨蟹座，属虎，咋地？那你要这么说的话，我还王天龙呢。不是，那你要不是李小曼，你跟我扯啥呀？我还找人呢。回来，来干啥？门怎么办？不是啥玩意儿，门怎么办呢？门怎么办？我也不是装修的，你看。呀，车门啊。嗯，不是哪地方刮这么俩大口子？就这破自行车吗？这车啊，呀，这车是我爸的吗？这不是啊，啊，我爸的自行车把你车刮了。你爸啊，红马甲，大胖子。对，就长那样，反正一年365天，我跟我爸天天撞山。你把那先撂下来啊。那什么，我爸的车把你车刮了、啊、然后你没逮着他就把我抓着了，是不是这么个事儿？对，那明白了，那看来这事儿是一个意外啊，但是这个意外已经成为事实了，那你放心吧，这个事儿我管好不好？让你呀，必须的嘛，作为一个大老爷们儿，最重要的就是要有担当，既然这个意外已经成为事实了，那我就不能抵赖了。不管怎么着，对于这个事儿我负责。等会儿，这个事儿你负责呀？对，这个事儿我负责。你先别管叫老公啊，这事儿没解决清楚了之前我还不一定是你老公。你过来了啊？干啥？哥们儿，我想问一下哈，你刚才说的事实是什么事实？意外是什么意外啊？就这个意外吧，啊，就是我跟他之前啊
发生了一点本不该有的小事故啊。至于事实的话，这就特别的明显，已经都摆在这儿了。我就说这彩票没那么容易中嘛。大哥，你贵姓啊？姓王啊。你是不是还住我家隔壁呀？问你啥意思啊？你别说，我亲，你要坚强的相信这一切。不哭，哭你就输了，不哭。老公，你干啥呢？我干啥呢？你这样，你让我脸往哪儿搁？你干出这样的事儿，你让我脸往哪儿搁？不是，兄弟，来，你过来，咋的？你激动啥呀？不是你是她老公啊？对。那我问你个事儿呗。啊。就我跟她发生这个意外的时候，你在场吗？我要在，你敢吗？那你都不在场，你掺和啥呀？那这件事儿这里也没有你呀。是。那你就到一边待会儿呗。啊，行。我跟他的事儿，我们俩解决。好，行不行？行，你不掺和，不掺和，解决。好，你看啊，事儿咱们已经出到这儿了，我该怎么做？你说吧。1000块钱。1000行。1000块钱就行啊。抹平就完了呗。对呀，抹平不就完了吗？1000块钱抹的平了。不是兄弟，他说了1000块钱我给。是，你钱是给了，那抹平这个事实的后果怎么办？那1000块钱不就是为了抹平事实的后果吗？对呀。你俩太不是人了。我看你老公这个意思啊，这是非得讹死我。老公啊，咋的？你别给人讹跑了啊，那抹不平的后果不得你承受啊。我承受得着吗？这个不是你老生什么气呀？你是不是现在觉得特别没有面子？这么的，作为一个大老爷们儿，我对你表示12万分的歉意，行不行？对不起，对不起就行了。那你要是觉得我们俩刚才说的这个招不行，你说我得怎么办？不是这个事儿，你看是我做错了，对不对？我负责，我负全责，就这大的小的我都负责。你挺狠呐，大的小的都要是吗？一个都不给我生啊。不是兄弟，你别这样，你这不逼我呢吗？那出了这个事儿我心里也不好受，对不对？他毕竟这个事儿我特别的无奈，你说他就是一个意外，而且这种意外的发生几率还非常低。你看我化验单了是不是？不是，我看你啥了我呀？你在这埋汰谁呢你？不是，我没埋汰你兄弟。没有，不是兄弟，你冷静冷静，你冷静冷静。没有。不是，你挺会玩啊，喝钱还摇一摇是不是？不是你，我跟你拼了我！我告诉你，你咋的你？你干啥？哎呀，我天哪！哎，不是，麦子，你老公疯了，你看。从哪儿拿的？给我放哪儿去？哎，别！哎呀，疼了吧，孩子？哎呀，孩子，疼不？没事。是不是教你个招啊？嗯。以后对付这种胖子，你不能拿身体愣撞。那我得咋整？你得用手掐。大腿。哎呀，拧翻个是吧？王东东，你给我过来。干啥？你给我过来。小时候我叫你那话都白说了，是不是？啊！我跟你说过多少回了，饭菜你不能吃那变味儿的，鞋袜你不能穿那配不上对儿的，朋友你不能交跟你不对劲儿的，女人你不能偷袭人家有爷们儿的。我偷袭谁了？你别跟我说，几个月了？不是啥几个月，我跟他都不认识。不认识啊？
哎，这孩子叫夏巨虎。你再说你不认识。那不我刚才我问了他跟我说的吗？说什么是你现在你小子行啊啊，都学会破坏人家家庭了，小腿不长都学会插足了都。你是不要脸，你叫你爹这脸往哪放？从今以后咱俩一刀两断，以后我再也没你这个爸爸，你也没我这个儿子。爸，反了。咱俩谁呀？哎，不是，爸，爸，您，哎，谁呀？完了，不是你我打你，你干啥？你干啥？你上来你就训我一通啊？啊？这事儿到底谁干的？自己心里没数吗？跟我装什么糊涂啊？我现在是替你扛雷呢。来，兄弟，你别走，来，妈的！大哥啊，我不要了，行不？我不管你要不要，就事儿闹到这个份上，我得挑明了，这个事儿不是我干的，我爸干的。爷俩霍霍人呢？啊？不是霍霍谁，我是他儿子啊。我就本着父债子偿的心态，我说这个事儿我负责。但是现在看来这个局面，我没必要了。你乐意哭就哭，你乐意闹就闹，你乐意咋讹就咋讹，你别冲着我，你冲我爸说去。大爷，哎，今年高寿啊？62。身子骨还挺硬实哈。反正也不如头二年了。哎呦我，媳妇儿，你告诉我这个不是真的，不是真的呢？是真的，就是他干的。哎呦我的人生啊！哎呦我滚出你们的视线吧！哎呦我的人生啊！我咋有点蒙圈了呢？不光你蒙圈，咋回事？我都蒙圈。哎，你们说多简单个事儿，是就是你这个破自行车把人家车给划了。我说这事儿我负责。那你说1000块钱抹平，我说抹平不就完了吗？你说那老公搅和啥呀？不是，那他至于那么激动吗？哎呀妈呀，他是不是以为我肚子里的孩子是我跟你？忒美的你，美什么美？那孩子心眼那么小，你赶紧给我看看去，都别出来。哎，不是，兄弟，你别想不开啊，兄弟。姑娘，别着急啊。你这个事儿我负责啊。呸，美的你。这怎么整的，这么乱呢？这孩子